普及中医养生知识，传承国医健康文化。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中医刘红。在日常生活中咳嗽是一种非常常见的现象，很多人都觉得吃点药或者是忍忍就过去了。可是有时候是咳嗽吃啥药都不管用，一咳嗽就超过了2个月，让你一直停不下来甚至是会影响到你晚上的睡眠。如果你有这种情况的话，就要当心了，很可能是身体出现了下面几个问题了。首先，第一个就是肺结核。肺结核一般往往伴有不同程度的咳嗽。当咳嗽咳痰总是治不好的时候或者是出现痰中带血的时候就要及时的就诊了。第二种是哮喘或者是过敏。有一种特殊类型的哮喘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表现就是咳嗽而且多在夜间和清晨时候发作，而这种病可能发生在任何年纪，但一般首次发病都在儿童的时期。发病的原因呢也是因人而异的，可能是因为运动、着凉、吸烟、空气中的刺激物等等，甚至特定的食物也可以诱发哮喘。第三就是肺癌。中央型的肺癌早期的症状常以刺激性的干咳。因此，对于一些常年吸烟的人如果出现刺激性干咳，甚至是痰中带血、胸痛、消瘦等等建议做一个胸部的 CT 来检查。第四就是慢性阻塞性的肺疾病，患者常会觉得这个肺部不适多痰，引起长期的这个咳嗽。第五就是咽炎。咽炎主要症状是咽喉部的干燥、疼痛、红肿、充血，患者经常感觉到咽部的有异物感而且不停的咳嗽，而这种咳嗽顽固性，而且很难治愈。所以如果大家出现不明原因的咳嗽而且咳嗽的这个时间经久不愈，那么一定要引起重视，最好要及时的去医院检查一下，不要自己胡乱吃药。另外除了进行相应的对症治疗以外，我们也可以通过一些食疗的方法进行缓解咳嗽。比如这两个，第一个就是烤橘子，可以把橘子直接放在火上烤一直滚直到把这个橘子皮变黑为止。而橘子冒出热气等一会儿这个橘子凉一会儿剥下这个外边的橘子皮，再吃里边温热的橘子瓣如果是大橘子呢，一次吃2-3片就可以了。如果是这个小贡橘可以一次吃1个。而橘子性温有祛痰止咳的作用。吃了烤橘子之后这个痰量会明显的减少，而镇咳的效果呢非常的显著。第二个就是煮萝卜。煮萝卜水可以用这个白萝卜洗净切成薄片，放入到小锅中，加入半碗水再放在火上煮开，然后呢用小火煮5分钟，等水稍微凉了再喝。而萝卜水对风热咳嗽、口干咽燥干咳少痰等等都有不错的效果。好了，朋友们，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感谢收看，下次再见。